每当这首小曲响起，我都不能忘记远在非洲开航母的老表奥德莎。尼米兹级豪华游轮是他的全部家当。想坐上这趟游轮，除了只需40欧元的船票外，还需过硬的八字。为了能够舒适的体验这场豪华的旅行，很多乘客早早提前1个月就在船的中心位置安了家。这趟旅程将从刚果首都金沙萨出发，前往基桑加尼，全程1700公里，不出意外将在20天左右后到达。这艘没电没水的游轮将会搭载超过2000名八字过硬的乘客。冰雪聪明的小黑早已在船上做起了生意，精致的仙女也撑起伞准备享受旅程。但2个月过去了，奥德莎还没打算起航。一方面是为了等待更多八字过硬的有缘人，另一方面是加油站的人员索要好处费导致燃油迟迟未到，乘客们都向他送去了友好的祝福。船上的高级顾问一顿甜言蜜语，终于让乘客们众筹出部分燃油钱，只要钱到位，加油站就屁颠屁颠的来了。每次行程开始前，奥德莎都要向耶稣祈祷这趟能少死几个人，而作为高级工程师的王德发才不会管那么多，一脱鞋就干在了电瓶上。随着一股青烟冒出，豪华游轮被成功启动，乘客们惊呼雀跃之余，却又感到切切不安，因为这趟20多天的旅行，不知自己的八字能不能抗得过去。而奥德莎要解决的第一个问题，就是怎样驶出这拥堵且混乱的码头。船与船间隔太近，只能花点小钱请人进行人力助推。半天过后，这艘荷载100人、实载1800余人的小船终于驶出港口。此趟旅程1700多公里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他们将在船上度过20多天；出意外的话，那就是度过下半辈子的时间。虽然这里供没电没水，不提供食物，但有些抓住商机了的小黑在这里做起了小生意，不仅提供便宜的食物，还出售干净的饮用水。但即便如此，大部分人还是买不起，直接舀河水喝。相比于船中心的头等舱，那些在船边缘的经济舱就显得危险很多，稍不留神就可能掉到河里喂鱼。没抢到好位置的詹姆斯表示，这船就像是飘在河上的贫民窟，没有任何保护乘客的安全措施，并且几千人就一个厕所，还有人反锁在里面休息。每次想方便都得跋山涉水去船尾的露天浴场，堪比西天取经。首先得从狭小的地方绕过几百号人，不仅要小心别人的锅碗瓢盆，还不能撞到船舷边的乘客，不然到时只能拼八字硬无力。但到了船尾想如厕，还得问问你的肱二头肌和腹肌答不答应，要是不答应，可能就掉进水里，被螺旋桨切成水煮肉片。不过这些危险都还算不上真正的危险。作为世界最深的河流，最深处达到了250米，风平浪静的河面下是各种沉船残骸和其他暗礁。奥德莎表示，若不是自己技术精湛，这1000多人恐怕八字再硬都可能请人吃席。虽然奥德莎没有任何导航设备和导航图，船上也没救援设备，一旦出事只能回炉重造，但高级工程师王德发这个人体雷达就能助他如鱼得水。因此在奥德莎的微操下，大船底部就传来了沉闷的撞击声。